电视是吧？那都一个量啊！哎呀，走吧。走吧。走啊！屋里有人没啊？有人，有人啊！哎呀，这家啊，怎的了？你给电视打开呗，我看一下子。哎呀，咋这没有人了？你这卡还拿下来干啥呀？我这卡拿下来干啥呀？啊？我这卡呀，哪个？这卡你拿下来它干什么？这不是啥用来的吗？无信号，那还缺一个那小盒哪儿去了？看不着啊！我咋拿那宽带完呀，或者不行？按完款，你这头掉了。哪一头？你这头是接哪儿的？按完款带就不行啊？啊？那当时你叫他给你整一下子，这头给拽掉了吧？这也够不着啊！把宽带带完就不好了。那你当时你知道不好使吧？嗯，知道不好使了，完了人走了。你再找一个费劲。啊，这头没插呀。这头这怎么能掉呢？带上都一个灯高，一个灯高一张。嗯，这还没有啊。智能卡错误。插反的。有了。好了。咱们可不敢动过，不敢捅过。这怎么还出反上上去了？到高位。嗯。小陈。啊？就给你注意那儿了。这线，哎呀。这是绿灯，绿灯。哎，来，哎，不行，你这三环也挪不了呢，怎么？咋没了呢？是绿灯啊。这咋也？还没信号。我也是。那边没啥大问题，这边。
啊，去那头钓呢，说的呢。溜点上去。老爷子，你这有钳子没？啊，钳子有没有？找把钳子有。有啊，有有钳子我就找这个钳子。钳子。钳子。啊。来，给我吧。还不希望这坏。你这是冻的，这头冻掉了，它可不坏咋呢？你这头要不掉的话，它也不能坏呀。现在疫情挺邪乎。请注意，中老年男性朋友，请注意！这不戴口罩呢吗？即日起不花1分钱，9万金莲裤、9万金莲腰带送给你。现在立刻马上拨打屏幕电话，不花1分钱。刚消停消停。啊。刚消停消停，这又来了。我这口罩刚摘没2天又戴上了。哎。热呀，这天呐。热也没招啊，也得戴。这喘气儿费劲呢。行，没事了啊。哎，好。那行，走了啊。哎，谢谢。好了。哎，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午夜。这前2天刚摘掉的口罩，现在呀还得带回去。这沈阳刚消停多长时间呢？现在又有疫情了。哎，没办法，像做我这行业吧，整天走东家串西家的，不管是为了用户着想也好，还是为我们自己着想，这口罩啊还必须得戴上，哪怕再热点也得挺着。还有就是疫苗的事儿，像我这边前2天不啥事儿没有了吗？这出疫苗了，找谁扎谁不扎。现在可好，天天医院门口排着大长队，有的人呢甚至等了3、4个小时才排上号。现在不是早上6点钟才开始扎疫苗吗？这有4、5点钟就有不少人拿着小板凳到门口去排队去了。哎呀，所以说劝网友们，这能扎的有时间赶紧扎了吧。这出门的时候戴好口罩，回家的时候勤洗手，让这疫情赶紧结束吧。行了，今天视频就录到这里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